我们现在所在的位置位在台北市中正区汀州路二段跟古岭街的交叉口。今天要看的房子呢，是位于厦门街81巷的一个五楼盖的华夏，一层四户。接下来我们直接进到我们的房子现场去看。沿着古岭街往南行，经厦门街71巷，现在我们已经右转来到了81巷。今天要看的房子呢，就是位于我们马路对面的这个五楼盖的华夏。我们可以看到前面是两户双拼，左手边的是就是我们的前阳台，它一层共规划四户。现在我们先进来我们一楼的梯间的部分，会先经过一个可以放脚踏车的长廊，再搭电梯到我们五楼呢，需要使用磁扣。现在我们已经来到了我们的五楼的小公梯间，一层规划事务，两户面厦门街81巷，两户则是面后面。我们的基地面积呢，总共有549平方米，549平方米，四户的户数平数呢都差不多，都是规划三房型的产品。接下来我们准备进到我们室内去看。首先，你进到室内看到的呢，是我们进去的前阳台的部分，墙内的朝向呢，朝向南面。目前我们可以看到，在右手边呢，有铁窗外推约60公分左右。随着画面往左手边带呢，可以看到我们大概房子客厅跟餐厅的隔间。我们把镜头伸出去我们的前阳台，因为刚好是面到对面，也是前阳台的位置，对面已经做外推了，变成室内的空间。那楼上是我们的顶楼的平台。再我们把镜头往内伸回来，准备进到我们的客厅去看。如果沿着画面慢慢往右手边带呢，准备进到我们的客厅。我们的房子呢，目前是规划3个房间、2套卫浴、2个阳台。首先，我们可以看到在客厅右手边的这个第一个房间，它的开窗面呢，一样是朝向我们前阳台的方向，朝向南面。我们的室造用途呢，是集合住宅，高度3米。室内没有做天花板的包覆，空间感非常的足够。现在看到的窗户呢，开出去直接看到我们的前阳台的部分，在我们出来我们的卧室。我们现在看到我们的客位的部分，客位的部分呢，目前规划一个淋浴的空间。在右手边可以看到有一个黑色的一个小气窗，它跟我们主卧室的卫浴相通。现在画面看到右手边这个，再来随着画面往右手边，但我们可以看到前面有2间卧房。我们现在看最右边的这个厨房的部分，目前规划一个长方形的厨具靠我们的墙壁的部分。那在我们的厨具下方呢，有开一个气窗，这边的开窗的朝向呢是朝向东面。我们把镜头往外伸看一下我们外面的动距，这边东面朝向是我们刚刚从影片开始过来的古岭街的方向。因为隔壁是4楼盖的公寓，所以没有做任何的遮蔽。再来，因为我们是比较早期的社区，所以我们是使用瓦斯桶的方式。现在看到的是瓦斯桶的一个存放的空间。再来，我们把镜头往右带，看到我们的第二间房间。这间房间呢，它的开窗面朝向北侧，看到我们的后阳台，也就是面厦门街81巷的部分。
再来我们准备进到我们的主卧。主卧的部分呢，它除了有个自己独立的卫浴以外呢，它有一个落地的拉门，可以直接通往我们的后阳台。我们现在看到主卧室的卫浴，随着镜头往前面带呢，现在主卧室卫浴我们可以看到，它跟我们刚刚的客位一样，都是规划一个淋浴的空间，并没有做玻璃隔干湿分离的空间，之后可以随自己的喜好去做更动。然后我们可以看到画面上方呢，有我们的顺热型的热水器。再我们把我们的镜头往外带，带出去我们的卫浴。现在看到的呢，是我们落地的拉门，它可以通往我们的后阳台。那一样我们在壁橱的部分呢，规划有一个比较大型传统的一个梳妆台。在出来我们后阳台的时候，我们可以看到现在画面的中间的部分呢，是我们的热水器跟我们存放我们瓦斯桶的空间。阳台的长度非常的长，刚好就我们整个房子面宽的长度。那这边是我们原始规划晒衣的空间。现在我们把镜头伸出窗外，看到的方向呢是朝向北面，也就是前面向门街81巷。随着镜头往左手边带，我们看到是往厦门街的方向，也就是朝向西边的方向。从我们房子步行到古亭捷运站8号出口的步行时间呢，约莫是7分钟。步行到古亭捷运8号出口的时间约是7分钟。捷运站的方向呢，大概就位在罗斯福路跟我们和平东路的交叉口。再我们再回到我们的公共的客餐厅的空间，准备前往我们的顶楼平台去看一下。顶楼平台的部分呢，需要走一层楼梯。现在左手边看到的窗户呢，是我们增建部分的一个窗户。在我们可以先看到后面这边这一大块的部分，它并没有做增建，那有做近两年有做一个比较新的防水层。这边看向的方向呢，可以看到前面有个正在施工的工地，它那边靠近古岭公园。现在的名称呢叫做林语堂，都是以规划两房型的产品为主。在我们把镜头拉回来，看到我们前面的顶楼的增建的部分，现在看到的这个建筑物就是我们顶楼增建的部分。那我们准备进到我们室内去看。首先一进来室内，我们可以看到房间的规划跟其实跟楼下蛮类似的。分别在最左边呢是我们的卫浴的空间，那另外上面有隔的房间的部分可以看到一些门。那我们先看到我们右手边开窗的部分，这边开窗的部分呢，把镜头伸出去可以看到，它刚刚好就在我们刚刚看到的顶楼的平台朝向南面。那下面的部分是我们刚刚看到的天井，因为楼下是五层楼，所以我们并没有做其他的遮蔽的行为。在我们看到右手边的第一个房间，我们的学区呢，顺带提提到是河堤国小跟银桥国中，管理费呢一个月是800元，没有管理员，那管理费当作我们保养的一个空间，保养的电梯维修的一些基金做使用。那再可以看到画面这边有一些壁癌的情况，可能之后需要再做整修跟维护。再来我们看到我们的卫浴的部分，卫浴的部分呢跟楼下很类似，我们一样是有一个淋浴的空间，但没有做玻璃把它做干湿分离。再来楼上也有厨具摆放规划的位置，包含我们的洗衣空间呢也是放在这边。现在看到的呢是我们瓦斯炉的位置，那下面呢可以存放我们的瓦斯桶，当然我们也可以把我们的洗衣机呢改到我们在我们的外面的前阳台的部分。现在我们准备往我们的前阳台看去。
随着门打开呢，我们现在进到我们楼上的阳台的部分，看了方向的样子，好像北侧，也就是厦门街81巷的方向。我们可以看一下楼上是采用铁皮制成的，四周是采用砖墙的方式，这边一样有一个我们的热水器。那楼下的面积比我们还大，这边是属于楼下阳台的部分。